这会儿提这个问题我还真没考虑过。你没考虑过啊？我想想要怎么回答你。应该不会吧。不会。老年相亲怎么说，真是让我一再难以理解。今天这里两个又再一次的触及到了我知识盲区。为什么？怎么可能？我不理解。今天男主角还是咱们老朋友了，宋大哥。至于女嘉宾的话呢，金大姐50岁，现在也是退休了，一月的收入大约是2K 左右，同时呢也是有个女儿在国外读书，妥妥的知识分子呀。而且咱金大姐远看是真不像是一个50岁的人。今天早上2点多才睡。你怎么睡着觉呢？就是失眠呢，特别紧张。因为啥？因为那个就是第一次以这种形式去相亲。可是的。然后就已经来的时候心情挺悲壮的。心情挺悲壮。已经做好的你在10亿人面前，然后我惨被拒绝了，就是这种所有的。这得涉及到这个全省的观众都看你，知道吗？啊，这不像说是一般的介绍对象。因为那个像我们电视台的话，他一般就是都蛮靠谱的嘛。啊。然后如果真的是，比如说个人品质有问题，或者不敢不是诚意相亲的话，他也不会到这个公众场合来询问配偶吧，啊，对象。金大姐不光长相漂亮。性格更是那种柔弱型的女人，让咱大哥看了就忍不住有一股保护的欲望。最主要的是咱大姐的这嘴啊，张口闭口的说自己不会说话，但是说出的话那是谁都爱听呀。松一点，看着好像没有那么像我想象的那么可怕。主要是那个宋老师太平易近人了。我就这么个人，不会说，也没啥规矩，也没啥礼貌。行，既然现在放松多了，咱们上楼聊一聊。那打扰你了，宋老师。除他这个相貌还可以，一般人够上。他就是啥，就是这个身材吧，太瘦。我感觉宋老师给我的印象蛮亲切的，就像我们身边的哥哥姐姐兄弟姐妹，就是我们身边的人。这是我的卧室，到卧室看一看。这是我的证件啊，我这三个证摆这块儿。第一个是教师资格证。如果说不是大哥拿出自己的证件，真的我绝对不会以为大哥是一个人民教师。说句不好听的话，大哥看起来多少有点猥琐，尤其是笑起来眉眼看真的。上次来的时候呢，我记得大哥也是说过想找一个市里的老伴，至于原因的话呢，懂的都懂，不懂的评论告诉你。是乡村教育工作满30年，为我国乡村教育发展做出积极贡献，特发此证。那就这样吧，咱坐那儿聊聊吧。那行，那走吧。我觉得这个我现在又开始紧张了，又没有词了。我发现你这有点性格有点内向，对，你跟电视里面随便说话。嗯，是我挺内向。有在那边说就干起来，还有小姑娘小小的干起来了。我喜欢有点外向的性格。对，我也觉得宋老师他会比较喜欢外向一点的。嗯，他有点保守，他有点内向。是我。但是他握手还行，那长跟过界长春那个女握手，人家跟他握就跟你搭手拉倒，他握挺实在，搭手拉倒，也不给你，人女的跟男的握手，女的不给你实握。不知为何。总是生出一种对牛弹琴的感觉，大哥说起话来那真是奇特，说着说着就偏了，刚刚还说着人家的性格问题，这转眼之间怎么就谈到和女的握手上去了？难道你有什么想法？我和宋老师第一次见面嘛，然后我觉得宋老师这人给我印象特别好，但是就是刚第一次见面，然后还不知道就是我是不是宋老师的菜，所以就男人想什么我也搞不懂。我就看人家那个街上大街上走一对一对的手拉手肩并肩的，我挺羡慕你。你说我个人孤单单的在那嘎达溜达的，我说这哪行？就有人不能太孤独了，太孤单。晚上看电视，在屋里吃完饭看电视，也就一个人在那嘎达面壁自过。现在很多人再婚，他都是这个原因。孤独寂寞。就是你对另一半呢有什么要求？我对另一半呢最好是形象方面，就是我咱看咱县里相亲的就有眼缘。我以前在那个就是我们婚介所说的，说你咋没妥呢，没成功呢，说我早有感觉的，改成县里相亲又有一套词儿。咱大哥经历了多次相亲之后呢，经验那是越来越丰富了，但是这丰富的地方好像多少有点不太对啊。而且咱大哥也是一个奇葩，
次次相亲次次失败，但是呢失败之后大哥还不从自己身上找原因，就好像全是人家女方的问题，每次相亲都是把问题推得一干二净，这就多少有点不合适了吧。小有眼缘的说我们俩没眼缘。这个确实是缘分啊、哦、嗯，内在更重要一些。像你吧金女士，你这个想法吧还真少数，一般女都是看你的第一眼，就那婚介张丽媛似的，这可不海拔太不够高，海拔不行，是不是那天那么说的？又海拔这么海拔那么的，那是没看中你。其实我对女的吧没什么太大要求，不像有的女的啊，那工资得交给我，我得控制你工资卡怎么怎么地的。这个我也觉得挺不可思议的，人家的工资卡你为什么要扣着呢？那我真放着那个。对吧？我们是来谈对象，又不是来保票的，是吧？人第一次见面就谈，就说你工资卡给我。就我只是要一个人陪伴我。其实我可以自己生活，但是我需要一个人陪着我一起。对，你把工资卡扣过去，你整个掌握。那是他的工资，然后也是他的这个，就我觉得跟我没什么。这话说的，听的大哥那叫一个心花怒放呀！这一看大姐就是一个能过日子的人，同时和你过日子那也是啥也不图，就图你这一个人，图你能陪自己走过这最后的路途，多好的女人，一点也不物质。还有就是，都说到这里了。咱也不知道大哥是怎么想的，到现在了还不表示，难道没看上？因为是你媳妇是吧？咱不能说那我钱我不给你花，你有必要管你？他这个女的吧，他我对他印象挺好，没有这样的，现在就他这人难找。我认为理想的婚姻生活就是两人一起吃饭啊，然后一起吃完饭一起散步啊，一起做家务，然后你有什么事我帮你分担。然后我有什么事你陪我一起去面对，就这样，然后两个人慢慢的就走到生命尽头。那你觉得他现在感觉怎么样？我第一印象蛮好的，我觉得可以接触一下看看。我和宋老师可以先从朋友做起，是吧？是是是。然后这样双方心里都没有压力。是是对，我对你印象还是不错。我也蛮喜欢宋老师的，为人师表，然后也很幽默，也很开朗，缓解了我很多紧张的情绪。还有一点。说来奇怪，咱也不知道大姐到底是相中了大哥什么地方，就一副我看上你了，只要你点头咱俩就结婚的样子，那是让我一阵费解，表示不理解。这人吧，但是有这缺点啥，就是交际方面不怎么强，不会说不会唠，就这么个就这么个。其实我们也不需要太大的社交圈，是吧？你就像人会说会唠的，就是人说就是人生有三两个好朋友，然后人生有三两个好朋友，然后有一些家人就行了，是吧？我们也不需要去做很大的很多交际的事情。对，能不能结完婚以后，工资你得给我拿出一半来，我孩子得念书呢，我孩子得什么呢？才开始不提，后提，他这会儿也提。这个问题我还真没考虑过。你没考虑过啊？我想想要怎么回答你，应该不会吧？不会。我觉得这个担心有点早。有点早啊，有点早。我蛮喜欢听宋老师讲话的。哎呀，还听我讲，我不会说，我这个嘴最笨的，瞎唠，东一耙西一扫的瞎唠。那挺实在的。那你俩留个联系方式啊？我到时候那个可以那个加个微信之类的。那你加微信吗？我还不会加呢。老年相亲就这点好，直白，但也就这点不好，三句离不开物质。但是即使是这样，两人都还一种对对方很独特的那种感觉，不知该如何表达是好。宋老师有交往的意愿的话呢，那我们就以男女朋友的方式交往。如果宋老师有这种做普通朋友的意愿的话，那我们就以普通朋友的身份交往。就是比如说真的成双成对的时候，然后我们两个就可以一起去看电影了。领丁初次见面，我认为他这思想这个品质还是很好的。说话唠嗑。他性格我挺满意的，性格瞅那样，他不是酸性人，不是急性人，就结婚之后他不能干仗，因为我这是有点肉急的慢腾人，他不得烦我的。这微信也加了，双方也表示可以相处试试，那么这不就表示相亲成功了吗？真心的祝福二位能给走到一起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